我的爷爷在我们老家算是高寿了，84岁那年才去世的。爷爷身体挺好，只是在他老人家80岁的时候，眼睛的视力急剧下降，不到半年就只能待在家里，看不见也出不了门了。爷爷在自己的小房间里躺了整整4年之久，这4年倒也安稳，除了眼睛不好，其他的都过得去。爷爷还有一个习惯，那就是咳嗽。自10几岁起就爱好抽大烟，抽了70年，所以时不时的就要咳上2声。家里人和邻居都能时不时听到爷爷的咳嗽声，几十年下来大家都习惯了。直到后来爷爷去世了，渐渐的我们就忘了这个老人了。可是有一天呢，妈妈在厨房做饭，而爷爷去世前住的房间就在厨房隔壁。妈妈突然听到了爷爷的咳嗽声。当时这一点呢不觉得奇怪，可能是几十年下来太过习惯了吧。直到在饭桌上，妈妈边吃饭边说道：“今天爹又咳嗽了，不知道嗓子怎么样的。”一旁的爸爸惊讶地看着妈妈，好半晌，妈妈才反应过来，吓得手上的筷子都掉到地上，摔出2声清脆的响声。这天晚上，妈妈就发烧了，在家休养了好几日。农村里民风淳朴，左邻右舍的都跑来看妈妈。言谈间就扯到了爷爷的咳嗽声，邻居听了妈妈的话，都面面相觑。最后便从他们的嘴里传出了更加叫人震惊的消息。离我家最近的吴奶奶说，她偶尔也能听到我爷爷的咳嗽声，只是以为听了大半辈子了，习惯了，便先入为主的认为是幻觉。这村头的二大爷也说过，经常路过我家门口的时候能听到我爷爷的咳嗽声，只是这样的事儿不好讲，便也假装没听见。来我家屋后面砍竹子的李伯伯也点头表示，自己在砍竹子累得停下来的时候也听到了。哟，这下我妈妈的脸色就更加差了。因为农村里面有一种说法，若是家里的晚辈亏待了老人，做了不孝的事情，老人会死不瞑目，死后还久久地徘徊在家附近。妈妈极力地回忆着，在吃食上，因为家里不富裕，不可能顿顿的大鱼大肉，但是爷爷吃的和我们吃的是一样的，有好菜的时候，爷爷的碗里肯定每一份都不会差的。至于衣服住的什么的，样样都没有落下，绝对是没有苛待老人。要说平日里相处，这也挺好的呀。除了20几年前妈妈第一胎生了我这个女孩子，爷爷奶奶不喜，当时和爷爷奶奶吵过一架。后来的日子和老人也有些磕磕碰碰的，顶多说上2句，比如这饭过夜了吃不得，没有大吵过。尤其是几年前奶奶去世了，后来爷爷的眼睛又不好，一家人和和洽洽的，压根儿没红过脸呢。若说不孝亏待了爷爷，妈妈的自问是绝对没有的事儿。邻居们也不信呢，妈妈的为人除了性子急了一些，其他方面都还不错，对待老人的照顾，邻居们也都看在眼里。就连爸爸都安慰妈妈，你怎么做的儿媳妇我看得清楚，家里家境不好，但是你也没有对不起爷爷奶奶，别多想，不会有什么大事。但是妈妈性子执拗，总觉得吧，这不搞清楚就是自己背负着苛待老人的罪名。刚好我们那一带有一个大仙，什么吉凶祸福红白喜事儿等等一些事情，大家都信得过他，有什么问题都去问一问这个黄大仙。妈妈对这个东西还是抱有敬畏之心的，当下就和黄大仙预约了日子，郑重其事的
决定去拜访一下黄大仙。那段时间里，妈妈因为这事儿闹的是费心费神，爸爸要工作不放心，就让小大人的我陪着妈妈一起去，路上好照应一下。这么左拐右拐的，好不容易的才找到那个黄大仙的家门。只见到这个黄大仙的房子都建得和我们的不一样，看起来那说不出的诡异。有专门的人将我和妈妈引进了内室，等了几分钟才看到这个黄大仙走出来。他穿着黄色的道袍，头发梳得一丝不苟，年纪大约有50多一些，倒和电视上那些古弄玄术的道士不一样。这个50岁的大妈级别的黄大仙看起来很亲切，笑眯眯的和我们打着招呼。先是简单的拉了一会儿家常，才问我们前去的用意。等到妈妈讲的事情都说完了，这黄大仙看我妈的眼神就变了，是一种打量的眼神。妈妈心中既生气又尴尬，因为这些人都怀疑是妈妈这个儿媳妇做的不好，才让已经去世的老人的怨气不散。黄大仙儿打量了好久，眼神渐渐的变了，嘴里嘟囔着：不对呀，看起来另有问题。最后黄大仙决定和我爷爷对话，来亲自问一问爷爷这事情的真相。就见着黄大仙接过妈妈递上去的爷爷那用的最多带在身上最久的一个古老的烟斗，紧紧地捏在手上，然后在那儿念着什么。很快啊，那黄大仙嘴里就不断地说着些什么，反正我没听懂。过了有半小时，黄大仙儿才悠悠地睁开眼，笑得很是慈祥，问妈妈：这老人家在世的时候，你是不是每天早上给老人家煮鸡蛋吃啊？妈妈不懂是什么意思，就按照事实点头。黄大仙擦了擦额头的汗，笑着称道：刚才呀，和老人家聊过了，不是你亏待了老人家，这恰恰是你很孝敬，这让老人家很感动，才久久的不愿意离开家门呢。这回换妈妈打量黄大仙了。黄大仙见妈妈一脸惊奇地看着他，才解释：老人家说了，有一次家里的鸡蛋没了，大冬天的，你特意起早骑车子去买了回来。还有一次啊，你那个最小的姑姑，也就是老人家嫁出去的女儿，回家买了1斤6两的猪肉给老人家，还骗老人家说是2斤猪肉，是你给肉里添了几两，这才不至于把老人家给气着喽。老人家舍不得走，你们是他的晚辈，不用怕。他说了，只要这老屋还在，他就在屋附近守着。这有一个寿命长的老人家守着，只会是好事，不是坏事。你回去好好过日子，不必害怕。后来我和妈妈就回家了，再后来还是偶尔能听到爷爷那苍哑的咳嗽声，可是我们都不害怕，反倒觉得很安全。